么要看了？嗯，这个表啊，这是别人送的，我想。别人送的？对。什么时候？前两天吧。这是2023年12月11号买的。嗯。这膜都没揭啊。对啊。地坨的，那你戴的是不是有点显老啊？我可以给我爸戴，但是就只要他不会假，就可以给老人家戴嘛。所以整块假表给他戴，那也不太好，所以我就想说过来看一下。你怕假表啊？嗯。嗯，这个还酸了力的，我录个短视频哈。这个膜都没撕掉啊。影响看吗？你影响看，你把膜撕了呗。看这个这些外观吧，这个包的挺严实的啊，是送的，不是自己买的。真别人送的，能送这么好的表给你啊？这个几万块钱啊，这个。对，原价3.5万嘛。对啊。那你都知道，看这个外观吧，是没什么问题。但是你要是100%的话，可能要打开机芯的，打开后盖。这个我也不好跟你确定。看外观是没问题。外观是没问题。对，那如果你要是说100%的话，那因为你这个后盖不透明，看不到机芯的。你要是想看的话，要打开后盖才行的，那就100%能看出来。我问一下，我一共我光是我们这样，但你想别人就是别看见我啊，这还可以看。那如果说开盖看的话，我们后期对这个保修啊、售后这些会不会有影响？不影响啊，你别你人家问你，你说没打开啊，他怎么能知道？就只是开盖呀、啊。一共保养量啊，好嘛。那你开了之后再装回去的话，那这块膜后面还能恢复到原样吗？那你要戴，你膜不揭下来，你看你肯定要揭膜的。可以包回去嘛、我是说。你包回去你自己包就行了。那你帮我开吧。这膜揭的，你眼睛好一点，你把膜揭开吧。那不是你的，你还打电话回去问啊。领导。领导的，那你说别人送给你的？别人送领导的吗？我以为你别人，那你哎呦，我看你不是不说实话的时候，一开始不说实话，你说还拿回去给老人戴。